幼儿园组织去水族馆，回来后学生统一声称在海底隧道见到了脚上长蹼的猫，会张开血盆大口，露出尖利的獠牙，在水里乱窜。女儿和我形容时，还故意朝我扮鬼脸，啊呜嗷叫。我勒令她安静，帮她盖好被子，熄灯准备离开。她突然自言自语：猫咪说对了，大人果然不会相信小孩的话。可是怎么办？江明已经被吃掉了。以我顿住脚步，想到女儿回到家已经过去6个小时，从最初的慌慌张张到一会笑一会哭，确实有些反常。鬼使神差的，我拿出手机给江明妈妈发去消息：江明妈妈，你家江明还好吗？对方秒回一条语音。点开前的一瞬，我莫名心慌，担心女儿一语成谶。深夜时分，江明妈妈刺耳的声音在房间里回响：月月妈妈，这大半夜的，我好不容易把儿子哄睡，你忽然发消息过来，吵到我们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像是没骂够，他继续发了一条语音问候了我全家，泼辣又恶毒。我自知理亏，又好气又好笑，居然差点相信女儿说的话。转身重新走到她床前，窗外月光皎洁，树影透过玻璃扑簌簌打在她脸上，刹那间我似乎看到一双碧绿的眼珠子。我后脊泛起一阵寒意，快速摸到床头边的开关，灯光亮起，女儿睁着眼望我，瞳孔是正常的深褐色。妈妈，怎么了？我没好气的一把掀开她的被子，拿出她藏在身下的平板，上面正无声播放着视频，时不时呈现绿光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语重心长地和她讲道理：月月，你准备是小学生了，该长大了，不要净看一些没有文化的小视频，还学着撒谎。更过分的是瞎说同学被猫吃了，你不要觉得这样说话好玩，要是别人的爸爸妈妈听见，会打死你的。女儿感受到我在强忍着怒意，吓得愣住。忽然她大声哭出来：妈妈，我说被吃掉的是江明的同桌，你不相信我，我也会被吃掉的。她像是很害怕，哭得一颤一颤的。我无语地低头扶额，现在已经凌晨了，我没时间和你玩扮家家。等目光重新抬高，眼前的一幕忽然把我吓到了。女儿呈大字形躺在床上，四肢像是被无形的东西桎梏着，无法挣脱的颤抖。她侧着头歪嘴，眼睛忽睁忽闭，瞳孔失焦。我顺着她的视线望过去，一道黑影在墙上忽闪而过。我一下慌了神，手机吓得掉落在地。月月，你怎么了？不要吓妈妈！我过去按住她，仓皇失措的叫唤。片刻后，她回过神，虚弱的抬眼：妈妈，猫咪知道你怀疑我撒谎，我真的会死的。亲眼见证她的异常，我无暇思考，慌乱的应和她：妈妈相信你，无论你说什么都信你。我把头埋到她身上，想要抱住她，不经意间手触碰到平板，里面传出声音，恐吓家长的第7种方式，制造混乱，让他们以为见鬼。我气笑了，很快恢复冷静，站起身，无比失望地盯着女儿。她却仍不知悔改，瑟缩地低下头：妈妈，猫咪现在就在我们家里，我真的没有骗你。我气得要命，将她拉下床，从旁边的书桌上抽出戒尺，就往她手心上抽，一下又一下。哪里有猫？你告诉我哪里有猫？女儿又哭又跳地闪躲，可明明被打得手心都红了，她依然哽咽着开口：妈妈，猫咪往你房间去了。我愕然了，眯着眼往旁边瞅，面前一闪，似乎又看见了一道黑影，转瞬即逝。我不确定是不是幻觉，对今夜的事有感疲惫。此时女儿可怜兮兮的小脸哭得通红，我有些心疼。她平时也会撒点小谎，但是像今晚这样一而再认定猫吃人这件事的表现确实反常。想到老一辈说过，孩子能看见大人看不见的东西，我皱着眉慢慢往自己房间走去，连推门都是小心翼翼，可目之所及都是熟悉的场景。我嗤笑，女儿肯定是学坏了，她今天真是太过分了。重新回到她的房间，戒尺重重抽在她的掌心，血当即溢了出来。为什么要骗我？随着她的痛哭声越来越大，灯光一时忽明忽暗，几阵闪烁后，
整个屋子忽然黑了，不知谁发出一声喝，下一秒能感觉有东西缠住了我的腿，正慢慢往上攀爬。我当即僵在原地，鸡皮顿起。黑夜中想要去拉女儿的手，正前方却空无一人。咚咚，突然响起的鼓动声让我的心跳差点飞出去。直到识别出是物业的催促，我逃似的跑过去开门。物业小哥解释，由于小区电路故障，临时拉了闸，现在已经重新送电。我唏嘘地轻吐出一口气，只要不是诡异就好，我再也受不了刺激了。这么想着，又回到女儿房间，当即傻了眼。女儿满脸是血倒在地上，已经晕了过去。我看着自己手中紧紧握着的戒尺，不确定在灯灭的时候是不是误伤到了她。慌乱地把女儿从地上抱起来，她悠悠转醒，声音虚弱：妈妈，你已经不相信我2次了。猫咪说还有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要是再质疑我撒谎，我就没命了。她的话让我莫名心悸。我抹掉她脸上的血，已经不确定今晚是否真有那么多巧合。轻拍着她的背，佯装镇定地安抚她：月月别怕，妈妈从今以后再也不会怀疑你了。此时我脑中一片混乱，没有注意到正前方的玻璃窗上映射出女儿躺在我怀里，正诡异地扬起嘴角。第二天清晨，我是被消息提示音吵醒的。我打了个哈欠，才发现女儿的班级群里已经讨论爆了。整理信息后得知，一个叫郝强的男孩从幼儿园回家后忽然失踪，彻夜未归。他的父母已经报了警，正在焦急地等待各方的消息。我打了个冷颤，把昨晚睡在我身边的月月推醒。你说江明的同桌叫什么名字？他由起床气，不耐烦地甩开我的手，声音有些含糊：郝强，是他。我的心脏剧烈跳动起来。月月乖，能告诉妈妈，你昨天真看见猫咪了吗？他似乎还在梦里，呢喃着带一丝哭腔。妈妈还是不相信我吗？我赶紧搂住他，并加以保证。月月乖，妈妈以后无条件相信你。送女儿去幼儿园，我有些魂不守舍。要不是我离异独自带她，又赶着时间上班，说什么我都想把她绑在身边。临到幼儿园门口还有几十米，女儿忽然停住脚步，我有些神经质的发颤。回过神，才发现不远处站着一个小男孩，呆呆地背朝着幼儿园，眼睛通红，像是哭过。也许想到了什么，月月仰起头征询我的意见：妈妈，我能过去安慰一下他吗？我点头，顺其自然地把小男孩和昨天女儿的表现联想在一起。有没有可能小男孩也被猫咪警告了，而他的父母并不相信他？我被自己荒谬的想法笑到了。不知不觉已经完全陷入了猫咪吃人这个设定。可是猫咪在哪呢？我没意识到自己至今还未见过那只猫咪。女儿已经凑上前，她拉着小男孩走到一棵大树下，手从口袋里掏出什么递过去，应该是我早上塞给他的奶糖。好一阵，小男孩抬起头，从他侧脸上扬的嘴角可以看出他笑了。不晓得女儿是怎么说服他的，我由衷地对女儿的行为感到骄傲，忍不住把目光又转回女儿身上。隔着10多米，她朝我看过来，然而我却笑不出来了。恍惚间，好像看到女儿的嘴角裂开到了耳根，十分惊悚。很快，她又跑回我跟前，没有任何异常。猜想是自己没睡好才产生了幻觉。送她入园后，我甩了甩头，在去公司的路上买了一杯咖啡提神用。叫郝强的男孩依然失踪成谜。没几天，班里又发生了一件事。班主任朱老师在群里几次曹参家长：曹参妈妈，现在已经晚上8点了，您怎么还不来接曹参回家？曹参妈妈，麻烦您快点来园好吗？老师没有义务给您看管孩子。曹参爸爸，你们夫妻都没空吗？这也太不负责了，连电话也不接，眼看老师生气了。我好奇地问女儿：曹参是谁？女儿吃着蝴蝶面，用平板边刷小视频边笑：那天在门口的男生啊，妈妈你见过的。我内心扑的一跳，直觉告诉我，曹参的事和女儿不无关系。我不确定地问他：
那你知道他的爸爸妈妈去哪里了吗？被曹参杀了。女儿声音清脆，不带一丝犹豫。我顿感荒谬又恐惧，无法理解他话里的意思。他继续开口，我告诉他，既然他爸妈已经不信他2次了，他肯定不能坐以待毙，给他爸妈第3次机会。要是不想被猫咪吃掉，那最好的方法就是他先把爸爸妈妈杀掉。闻言，我呼吸一滞，差点要失声尖叫。女儿忽然严肃起来，歪着头直勾勾地盯着我。妈妈，你相信我的吧？你肯定不会希望我死掉吧？我条件反射地点头。当然。女儿的目光在我脸上停留了几秒，随即注意力又放回了小视频上。就像是拿到了特赦令牌，我发现女儿变了。她好像总在试图挑战我的底线。连续几天，偷我藏在抽屉里的钱，用我的化妆品给她的玩偶娃娃上妆，把她的脏袜子扔到我的水杯里。每次见我压制着怒意，她非但不害怕，还有些得意。妈妈，我说这些都不是我做的，你不信我吗？先是郝强，后是曹参父母，他们的接连失踪，让我绷紧神经，无可奈何地遏制住自己脱口而出的脏话，变成妈妈相信你。可因此，接下来发生的事情越发不可控制。那天我煮好饭唤他，好几声过去都默人应答。我在家里找了一圈，最后在自己房间看见他正全神贯注地往我的精华液里面掺东西。我感觉不妙，假装没看见，重新敲门而入。他慌慌张张地从我身边跑出去。晚上确认他入睡后，我回到房间，拧开精华液的瓶盖，瞬间一股扑鼻而来的刺激味道袭来，我惊慌地后退，不小心打翻了瓶子，小拇指接触到里面流出来的液体，末地火辣辣地红肿起来。我连忙跑到卫生间清洗，不断地用冷水冲刷。心惊胆战地从卫生间出来时，瞥见我房间门缝里露出一颗头，正鬼鬼祟祟地注视着我。我和女儿的视线对上，她有些失望地推门进来，语气有些不耐：妈妈，你没事吗？我内心砰砰直跳，觉得自己简直要炸掉了，但还是劝自己要冷静，毕竟是自己生养出来的孩子，6年的陪伴，万一真的没了，我实在没有办法接受。想到女儿时不时和我提起那莫须有的猫咪，我闭上眼，那猫一下就在我脑子里具象化了。它似疾风，张开血盆大口朝我呼啸着扑来，我冷汗涔涔。我以为这件事只是女儿的又一个恶作剧。末几天在接她放学回家时，我注意到她口袋里装着一个鼓鼓的东西，问她是什么，她灿烂地笑：好吃的。我不置可否，直到厨房发出异响。我打开新装上的监控软件，看见女儿神秘兮兮地拿出一个小瓶子，将画面放大，赫然发现瓶子上写的是敌敌畏。下一秒，她将敌敌畏倒进我的水杯，随即放入茶叶，冲了水。我正愣住，很快房间门被敲响。妈妈，我给你泡了茶。女儿乖巧地走进来，虔诚地将水杯递给我。我一瞬不瞬地注视着她，心乱如麻，终于意识到我的女儿想要杀我。就在这时，消息提示音响起，我慌乱地点开手机，江明的妈妈难得的主动发来消息：月月妈妈，你知道了吗？班里又有家长失踪了。似我恍惚了半秒，回过神，女儿手捧着水杯，正伸长脖子想要窥视我的手机内容。我急急将手机黑屏，她眸光闪了下，重新将杯子递过来。妈妈，喝茶。此时的我心惊胆战，正想着要怎么拒绝她，不打草惊蛇。她忽然上前，伸手就要掰开我的嘴，我吓得一把推开她，水杯在地上碎裂，我疑似听到灼烧的滋滋声。女儿木讷地摔倒在地上，小鹿般的眼睛望向我，无辜又可怜。妈妈，我内心一阵抽搐，面前明明是自己生养了6年的小棉袄，此刻我却感觉陌生无比。我佯装镇定，找来拖把收拾残局。他不死心，像狗皮膏药紧紧跟在我的身后。或者妈妈想喝咖啡也是可以的。我不敢应他，不敢发怒，只能装作疲倦的默默打扫。
在清理完地面后，一拍脑门，呀，沐浴露用完了。我借口趁超市末关门去买沐浴露，急匆匆出了门。少了女儿的窥探，我赶紧回复江明妈妈：“你是不是也觉得不对劲？”才问完，我被拉入一个群聊，群里除了我和江明妈妈，还有其他2个孩子的爸爸。针对这段时间大家遇到的怪事，每个人都发了言。江明妈妈：自从海洋馆回来，我儿子就变得好奇怪，他一直和我说遇见了会吃人的猫，我觉得他说谎，骂了他2句，他突然接受不了的口吐白沫，浑身抽搐。后来他说一共有3次机会，如果我质疑他说谎，他会被猫咪吃掉。宇轩爸爸，我儿子也是。自从他在我面前抽搐了2次，我再也不敢质疑他了。原来大家都遇上了同样的事。庆庆爸爸发了一个苦笑：我的女儿给我投毒，她不知道去哪里买到了老鼠药，趁她妈妈煮饭的时候把老鼠药放进锅里，若不是看见大米饭变了色，他妈把米饭都倒掉，我和他妈恐怕都不在了。我更是发现了他使用手机搜索小孩杀死大人的100种方法。我沮丧地补充：今天我女儿已经是第2次想要杀了我。说完后，群里一阵沉默。想到家长群里不断有孩子和家长失踪，隔着屏幕，我们几人心照不宣地意识到这件事的背后非常诡异。先不管会吃人的猫是不是真的，但是孩子想要杀死父母是真的。江明妈妈最先受不了，究竟要怎么办？难道我真要再质疑一次儿子，用他的命来换我的命吗？他说出了大家心底的想法，群里再一次沉默。我在路上徘徊了很久，直到深夜才回家。看到女儿已经睡在沙发上，茶几上还摆放着2杯沏好的茶和咖啡，我心有余悸地将她抱回房间。将茶和咖啡倒掉后，回到自己房间躺下。对于女儿要杀死我这件事，成了我内心挥之不去的梦魇。我躺在床上辗转反侧，难道我和她之间就只能活一个吗？我能够眼睁睁看着她死去吗？我做不到，但我也不想死。耳边忽然响起银铃般的笑声，我蓦地睁开眼，黑暗中曾经那双碧绿的眼珠子近在咫尺。我吓得转身，被子里有东西钻进来，冰凉的触感让我浑身一僵。它像一条蠕虫，慢慢涌到我的胸口，从被子里伸出头，脸贴着我脖子。妈妈，你为什么不再质疑我了？是害怕我被吃掉吗？我迅速翻身下床，打开房间的灯。女儿缩在被子里，语气无奈：妈妈，反正时间到了，我和你之间总要死一个。我无法理解她话里的意思，咽下口水，问：什么时间？女儿的声音带着稚气，却平静得让人颤抖。猫咪说倒计时还剩3天，该死的人一个都不能放过哦。五怪事频发，我坐立难安，静静站着和女儿对峙，紧绷着神经注视着周围的一切，就怕再遇上什么诡异。在凌晨4点，我终于忍不住给熟悉的朋友发消息，问他们哪里有驱邪的道士。清晨5点，我抱起已经熟睡的女儿，带着她赶往100公里外的道观，寻找朋友说的李道士。出门时明明天色泛白，可不知怎么的，汽车行驶在空旷的马路上，眼前忽然就黑了下来，余光蓦地瞟到副驾座位凹了下去。我一惊，内心砰砰直跳，咬紧唇，努力控制自己的慌张，目不斜视地望向正前方，按照导航的指引行驶。就这样憋着一股气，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远处忽然出现一个人影，在黑压压的甬道中诡异地朝我招手。我吓得紧急踩下刹车，汽车却发出轰的声音，加速朝前冲过去。一刹之间，面前凭空出现一道高墙，我从未有过的绝望迎面而来。难道就这样死了吗？忽然天空响起呵斥，退！我猛地睁开眼，面前是一位青发及腰，身着灰色道服的中年男人。我几乎是蹒跚着下车，喘着气，声如蚊呐。李师傅。对方轻轻颔首，视线透过车窗看向里面的月月。掷地有声，就不活了。我愕然地回头，才发现月月不知怎么的全身僵硬地躺着。我打开车门，
他七窍正诡异地流出血，浸湿了整个后座。我啊的悲愤喊出声，叔弟直接跪在李道士面前，头磕得砰砰直响。大师，救救我女儿，她才6岁啊！就在这个瞬间，我直觉女儿要离开我了，心中似被掏空一样，眼泪大颗大颗地往下流。我不断磕头，向面前的人祈求祷告。终于，眼前的人一声叹息，他抬手向空中一抛，从云层间借出一道金光，快速地笼罩在女儿身上。下一秒，女儿在车子里哇地哭出声。我失而复得地冲过去抱住她，感受她身上微弱的温度，感恩戴德的又给李道士磕了3个头。我也总算明白过来，如果有必要，用我的命换女儿的命也未尝不可。把我遭遇的来龙去脉告诉李道士，他又是一声叹息：你们这是沾上了人命，那人死的冤枉，冤魂附身在猫身上来找你们了。不可能，我决绝地否认，我一直都是遵纪守法的好公民，平时还经常喂流浪猫狗，怎么可能扯上命案？再说了，怪事不仅发生在我们家，好几个学生家长都遭遇了蹊跷。我拿出手机，翻出家长群，想要自证。李道士摆摆手，示意我无需多言。侧身折下旁边树上的一根枝条，悬空在上面画了几笔，转递给我。你们要想活命，就得消除冤魂的执念，先找到那只猫，弄清楚因果。这是游牧之邪祟最怕此物，若是被它击中，邪祟会散去，能保你一时平安。我半信半疑的结果还有很多疑问，可就一眨眼的功夫，李道士凭空消失了。更诡异的是，原本长长的一根树枝，竟然在我手心缩成牙签大小。好在天空已经透亮，我魂不守舍地将女儿送往医院，除开查不到她流血的缘由，身体机能暂时没有大碍。心中大石落地，我才在4人群里转述李道士的话。听到说我们几人都涉及命案，才会沾染上邪祟，其他3人纷纷沉默了。大家都自诩好人，对于我们来说，命案真是无稽之谈。江明妈妈更是一连发3行问号：月月妈妈，你在哪里遇到的神棍？是不是被骗了不少钱？其他2个爸爸似乎是无神论者，也纷纷笑话我编造出李道士这一个人物。他们说我最近压力大，出现了幻觉。宇轩爸爸，我昨天忍不住将儿子打了一毒，他才说出真话，就是几个小朋友一起演戏，和我们家长开玩笑。他被打得老实了，一整天下来也不乱说话了，乖乖在房间里学习。庆庆爸爸，是吗？那看来我也被女儿整蛊了。哎呦，看来孩子还是要打才学乖。得到庆庆爸爸的认同，宇轩爸爸更是发起群视频电话，折腾的这段时间都是虚惊一场，是孩子调皮。现在我就让你们看看小兔崽子被我打得有多怪。他爽朗的一笑，随即切换镜头，面向一扇房门，转动门把手，门被缓缓推开。诡异的画面忽然出现，房间的书桌前，一个男孩正头朝下倒挂在椅子上，他的肩膀处赫然立着一只黑猫，他口中衔着血红的肉，翠绿色的眼珠子泛着幽幽的光，一瞬不瞬地透过屏幕盯着我。我的心跳当场停滞，镜头画面忽然翻转，只听见宇轩爸爸声嘶力竭地大喊：宇轩！视频通话很快被掐断。很长一段时间，我的脑海里全都是和那双绿色眸子对视的画面。就在我惴惴不安，不知道怎么办时，宇轩爸爸悲愤地发来一条语音：宇轩好像不行了，6倒计时还有2天。亲眼见到诡异，江明妈妈和庆庆爸爸也不淡定了，他们不断在群里发出疑问：江明妈妈，我没眼花吧？刚才那是一只猫，真的有猫？庆庆爸爸，他到底想要干什么？我们要怎么办？宇轩的惨状将我带回月月出事那天的记忆里，遏制住激动，我颤抖着打出几个字：我们要找到他，杀了他。大家总算意识到一切都是真实发生的，孩子们没有撒谎，没人在质疑我被李道士骗了多少钱。按照商议，我们几人来到宇轩家，这里是发现黑猫的地方，他极有可能还隐藏在附近。大家聚在一起，现场气氛极其压抑。
知道接下来将面对什么。平日里泼辣的江明妈妈也噤若寒蝉。按照李道士之前告诉我的方法，黑猫被冤魂附身，最渴望仇人的血。我们需要用自身的血将它引出来，然后杀掉它，让冤魂无法继续附身。我再用油木枝将那冤魂打散。兴许是为了还在 ICU 的宇轩谋求生路，宇轩爸爸二话不说，拿起刀就划向自己的手掌心，鲜血顺势流进碗里。庆庆爸爸在他的催促下也有样学样，手起刀落。我随即跟上。轮到江明妈妈时，她犹豫着不敢下手，宇轩爸爸不由分说，扯过她的手就是一刀。等血攒够了一小碗，我们围着宇轩家北边的大阳台泼去。江明妈妈躲在我们身后，不断怪叫：妈呀！一通操作下来，四周的楼房依然灯火通明，并没有奇怪的事情发生。我们几人回到客厅中央，人手一把刀，忐忑不安地静静盯着阳台的方向。时间分分秒秒过去，楼下忽然传来女人的尖叫。大家倏地屏气凝神，只听那女人又喊：楼上的生儿子莫屁眼，往楼下泼血，真是缺了德。宇轩爸爸莫名有些尴尬。不一会，大门被敲响，传来女人的声音：混账东西，快开门，我知道你们在里面。我们几人面面相觑，莫预料到这一茬。宇轩爸爸有些无奈，从房间里拿出一沓钞票，看来是想赶紧把女人打发走。他一打开门，外头的女人蓦地默了声，随即传来一声喵呜。围坐在一起的我们彼此肉眼可见地打了个寒战，闻声望过去。宇轩爸爸机械地转过头，那只黑猫张开四肢扒在他脸上，露出獠牙，一口咬破他的头。只听咔嚓，疑似骨头碎裂的声音响起，宇轩爸爸头顶的血液喷涌而出，手里的钱散落一地。他顿时痛得倒在地上翻滚哀嚎。江明妈妈尖叫着跑到距离最远的角落，迅速地拿出手机。很快，她声音带着哭腔，报警电话打不出去，直到宇轩爸爸再也无法动弹，黑猫从他身上离开，一跃跳上高处的酒柜，慢条斯理地舔舐着嘴角，悠悠地发出如女人般的呵笑，语调间隙又模糊。人齐了，说话间纵身一跃，朝我扑来。想着我的月月，我鼓足勇气向旁边的庆庆爸爸眼神示意，举起刀一起上。然而对方在举起刀的瞬间忽然蔫了，他迅速闪身跑到门口，想要从宇轩爸爸身上迈过去。黑猫动作停了下来，悠然自得地调转方向，回头瞥他。楼梯间的灯光忽明忽暗，开始闪烁，无数个绿色眼珠子浮现，渐渐的越来越多，在一片漆黑中融合成一个巨型的幽闭眼眸，瞳孔看不见尽头，似乎随时会把人吞噬。庆庆爸爸快速退回来，转过身才发现他吓尿了，湿了裤裆。黑猫悠悠地发话：跑什么呀，今晚一个都走不了。说话时他又发现了想要从阳台顺着墙外的污水管往下爬的江明妈妈。他慢慢站直了身体，以一种人的形态踮着脚尖走过去。江明妈妈背对着他，余光瞄到旁边的人影，以为是我。他咽下口水：月月妈妈，孩子我还可以再生，但我的命只有一次，我就不奉陪了。忽闻耳边一阵冷笑，他扭过头，眼睛顿时瞪大，眼看黑猫朝他挥过去一爪子。他身形一晃，双腿踏空下坠，千钧一发之际，两手死死抓住了围栏，身体在13楼的空中悬挂。黑猫没打算放过他，四肢重新落地，弓起身子，嘴里发出兴奋的呜鸣，体型逐渐变大，成巨人观，腐烂的皮肤沾着毛发正一块块往下落，露出膨胀的肚子，隐约能看见里面堆积着森森人骨。江明妈妈下意识地求饶：别吃我，我女儿在家，我现在回去把她送过来。她鼻涕眼泪糊了满脸。趁黑猫没注意，我强迫自己镇定，掏出手中的油木枝，慢慢靠近，猛地向他刺过去。说也奇怪，原本牙签状的树枝在即将碰到它的瞬间，一下就变长了。黑猫嗷叫一声，敏锐地闪躲开，体型又重新恢复如初。被油木枝刺到的地方，毛发已然脱落，露出光秃秃的皮囊。
他愤然地朝我呲牙，但好像忌惮我手中的油木，并没有上前一步，隔着距离和我僵持着。忽然他鼓着眼珠子，同时向两侧转去。你们谁能拿走他手里的东西，我可以放你们一马。闻言，我悲哀地发现庆庆爸爸和江明妈妈不约而同地朝我望过来。江明妈妈此时已经从攀爬回到了阳台，红着眼靠近我。她似乎忘了，就在上一秒，是我救了她。黑猫呵斥，还不快！两人朝我一拥而上，抢夺下我手中的油木，直接甩飞出去。少了油木枝的护佑，我的头顶忽然黑压压的一片。抬起头，黑猫张开血盆大口，猛地俯身冲我而来。都说人在感知生命的最后一刻，脑子里会如走马灯一样闪过过往片段，而我此时面对不断靠近放大的獠牙，心底是无穷的恐惧。我惊得闭上眼，僵立在原地，腰间忽然被什么东西用力勒住，有刹那的腾空感。走远点！低沉的声音响起。我睁开眼，李道士不知何时来到，他用手中的拂尘将我从黑猫口中救出，勒令我远离。随着他重新扬起拂尘，黑猫谨慎地弓起身体，四周慢慢萦绕出阵阵黑气。找死！他凄厉地叫喊，黑气迅速向空中呼啸而去。李道士瞬间被黑气束缚成茧，顿时瘆人的笑声在上空回荡。我突然不知怎么回事，却像是福至心灵，捡起地上的油木枝朝黑猫砸过去。下一秒，李道士挣脱桎梏，从袖子里掏出符箓，口中念念有词：丹珠口神，土会除分；蛇神正静，诛伐邪精；树除邪鬼，涤荡妖氛。无缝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。很快，符箓飘至黑猫上方，千万道金光打下来，它从空中跌落，哀嚎的惨叫，蜷缩在地。也就在这时，从他身体里窜出一道鬼影，扭曲着长长的脖子，回头看我。我与其目光交汇，当即打了个激灵。回过神，他已经化成一道烟雾离开。我劫后余生的瘫软在地，茫然地看向其他两个家长。江明妈妈早就吓得魂不守舍，她牙齿打颤地问道：刚才那鬼影是潘老师吗？我沉下脸，看来他也看到了，那在1年前死去的潘老师。趴在地板上恢复了意识的宇轩爸爸，以及呆愣在一旁的庆庆爸爸，无不张大嘴，脸色煞白。场上几人全都暗藏心事，彼此面面相觑。江明妈妈颤抖着开口：庆庆爸爸，当初最先诬陷潘老师的人是你吧？被点到名的男人惶恐地后退，脸色变得很难看。大家的记忆被带回1年前，记得是在8月发生了一起学生溺水事件。本来是在幼儿园放暑假期间，这件事的责任应该归家长和学生，可偏偏那天住在附近的同一个班的好几个学生都在人工湖边嬉闹。几个学生一起跌落湖里的时候，幼儿园的潘老师恰好路过，下湖将他们一一捞了上来。而其中有个倒霉的学生被水流冲到了湖中央，潘老师没了力气，眼睁睁看着学生最终丧命。事后，这学生家长对此很不满，认定这个事故必须有人负责。当时在场的几个学生在后期全部统一改了口径，是潘老师带我们去湖边喂鲤鱼，大家才不小心失足掉下去的。几个孩子陈述的时候有鼻子有眼，说出了当时看见湖里有多少条鱼，都是什么颜色的，又买了什么型号的鱼饲料。大家的说法一致，这事很快被曝光在网络上，潘老师也因涉及刑事案件被逮捕。那时没人想过他一个小班的生活老师，怎么能引领几个大班的孩子集聚在一起。在他几次上诉失败后，最终人在狱里打烂了眼镜。听说第2天发现的时候，他手持镜片刺破了自己的喉咙，地上还有他用血写下的7个元字。但因为没有更多证据，这件事到此为止。几个家长心照不宣的，谁都没再提起。就像是想到了什么，庆庆爸爸激动地冲到李道士面前：大师，那女鬼被你降服了吧？李道士轻瞥了他一眼，冤魂诡谲，
跑了。但1年过去了，他为了找到你们，宁愿放弃轮回，想必这事是不会罢休了。闻言，我内心一悸，那他再回来，我们要怎么办？李道士微微皱眉，今日我也被他伤了去，须得回去休养。若他再次来犯，我不一定能及时赶到，你们自求多福吧。不过他没了灵体附身，昌气少了，亦不能犯更多的恶。说完，李道士转过身，眨眼消失不见。当晚，我们沉默地看着房屋中央的黑猫尸体，报了警。警察不信邪，将几人的受伤定性为聚众斗殴。被教育一番后，宇轩爸爸被送往医院，其余人各自归家。这天后，我时刻忐忑不安，总是担心潘老师会卷土重来，对女儿也格外留心，就怕她遇到什么意外。幼儿园里那些失踪人口全都是当时溺水事件的参与者，因为没有找到尸体，对于潘老师回来复仇这个谣传，身边人持观望态度。人心惶惶的期间，为了不影响女儿的心情，我同意她买回一只鹦鹉，转移她的注意力。可在鸟市买回来时还什么都不会的彼得，第二天居然能和我流利的打招呼。也许是女儿一夜之间教会了他，我这么想，还挺高兴女儿有和动物沟通的灵性。可很快我就笑不出来了。那天月月还在学校，我惊恐地听见鹦鹉说：“冤枉的，我是冤枉的。”我正在晾晒衣物，瞬间失了神，不可置信地看着面前的小东西。你说什么？我是冤枉的。鹦鹉扑腾着翅膀望过来，我才发现它的眼睛居然是碧绿的，和当初黑猫的如出一辙。我惊恐地挥动手上的晾衣叉往它身上戳去，鹦鹉没躲开，从爬架上坠落。我毫不犹豫一脚踩上去，它甚至来不及发声，全身在我脚底下炸出鲜血。再看它歪着头，突出的眼珠子和我久久对视，确认他已经死了。我恐惧又恶心地清理现场，不确定自己是不是再一次杀了冤魂，也或者担心他下一次何时到来。女儿从幼儿园回来，兴高采烈地想要去找鹦鹉玩。听到我说不小心放飞时，我的女儿月月在我面前诡异地笑起来。你不会以为我不知道你把鹦鹉杀了吧？我惊愕地望向她，仔细打量一遍，才发现她两边耳朵上有不属于孩子的耳洞。想起潘老师生前喜欢穿古风服饰，配上耳钉，一副温婉淑女的模样，我吓得退后2步。哎呀，才发现啊，对方嗤笑起来，是来自成年女性的声音。月月，月月，你赶紧从我女儿身体里出来！意识到什么，我机遇发狂地将面前的衣篓砸过去，她被砸到额头，血液溢出来，流向眼睛，面容可怖，却不怒，反而夸张地笑得凄厉。你不会以为你女儿还活着吧？她都说了真话，你还觉得她在撒谎？那就没必要再给她机会了，就和我一样做个冤死鬼吧。姐，时意识到女儿已经不在，我痛苦地低吼，没想到自己精心养着关心备至的宝贝说没就没了。我如坠深渊，心脏似被掏空般生疼。被愤怒控制的我浑然没了恐慌，向面前肆意狂妄发笑的身影伸出双手，死死地掐住他的咽喉。害我女儿，害我女儿！女儿甜美的笑容在我脑海里一遍一遍地闪现。我流着泪，加重手上的力气。下一秒，面前的人脖子咔嚓一声，竟然断裂掉，头滚落在地。就在我呆滞的同时，那抹怨气忽地从女儿的身体里窜出来，朝我讽刺地裂开嘴巴，笑着溜走。像是着了魔，我从厨房搜出一把水果刀，果断地往江明家赶去。看到我的到来，江明妈妈皱眉：“月月妈妈，你没听得多言。”我从她身边挤进屋，径直朝沙发上看电视的江明走去。阿姨，好。小男孩还没说完最后一个字，我抽出水果刀，精准无误地戳进他的心脏。是你这个魔鬼，你害我女儿！他应声倒地。江明妈妈惊叫起来。我转过身，从他眼中看到血染了我全身，举着刀一步步朝他走近。他忽地跪地向我求饶：“月月妈妈，
我保证不追究你，你别杀我。我僵直地越过他身旁，朝另一个目的地出发，直到我杀死最后一个小孩，李道士才堪堪出现。他拂尘一甩，冤魂总算显出原形。潘老师虚晃的影子在我和庆庆爸爸面前摇摆不停，任由李道士念咒一点点将他打散。他脸色始终是怀着恶意的笑。该死啊！你们所有人都该死，该生不如死！我如梦初醒，整个人跌坐在地，惊恐地回忆我所做的一切。11这一夜，我沦落成罪不可赦的杀人犯，没有人同情我。听闻我持刀杀了3个孩童，其中还有一个是自己亲闺女，大家都炸了，骂我畜生不如。我想要辩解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只是想救回他们，所有人都觉得荒谬至极，讽刺我颠倒黑白，是冥顽不灵的低等生物，我不配活着。我咬着唇，耳朵猛然听到一声长鸣，感官失去了所有功能，我被反扣手臂，面朝大地跪倒，好像赎罪一样。全文完。